嘿，大家好，我就是那个最白的白马王子。好，今天我就要来秒人了，我别打喊了，真的是别打喊了。为什么 S9 赛季刚开始，全部人好来坑？为什么不要看阵容，朋友们？你知道我现在在铂金1遇到了3个射手，没有人要坦克，那请问我是做什么？我当然是选坦克咯。然后3个跑去送人头，看到那边有蓝就去抢，看到这边，请求大家拜托看一下阵容，才来选英雄，不要爽爽就讲我要这个我要那个，拜托练一下其他英雄，不要只是讲我会小乔，我会周瑜，我会钟馗，我会关羽，然后你们什么都 carry 不到，拜托，希望大家可以看一下阵容，然后开打，而且请稍微注意保护后排，重点在于保护后排，就是坦克该做的东西。坦克去前面扛好伤害，请回来再看一下你们后面的人，不要一去前面兰陵王在后面，一来一个孙悟空，来一个阿哥，又没有掉，然后只剩一个坦克在那边跟5个人打。这个 S9 赛季我真的是疯了，我真的是醉了，我醉了，拜托。大家都是战友，拜托，希望大家注意一下阵容，不要一来3个射手，3个法师，没有人坦克。就算我选了坦克也好，也没有人可以打得好。白牌给我带排位是什么意思哈？我想问一下，你白牌是用来做什么？你白牌是用来打2场过后，然后你开打，那什么意思啊？现在是坑我。S9 赛季刚来临完了，拜托，我真的很想上最强王者。不管是你是大朋友、小朋友、老朋友或年轻的朋友都好，你们请注意阵容，不要一来就5个射手啊！我都拿出我最强的红牌英雄了，为什么你们还要再坑我？我一个人都 carry 不全场啊，这都是我的错嘛。只要不要故意，只要有用心去打，我们都是战友。好，我们的影片就到此为止先，谢谢大家。好，我们下一集再见。在我讲拜拜之前，记得注意阵容。拜拜。